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带大家探索宇宙的科幻战舰。今天星星要和大家分享的是斯皮尔伯格导演的经典科幻电影《人工智能》。故事的背景发生在21世纪中期，由于全球变暖，南北极冰川逐渐融化，许多港口城市都被淹没，数亿万人无家可归。为了维持经济发展，机器人成为社会生产中的重要力量。但是哈比博士并不满足于机器人所扮演的角色，他希望能制造出真正懂得爱的机器人，于是便有了男主角大卫的诞生。另一边，女主角莫妮卡的儿子马丁因为重症而一直住在医院，为了缓解妻子对儿子的思念，莫妮卡的丈夫给她带来了一个机器小孩，这个机器小孩就是大卫。起初莫妮卡对大卫还有些抵触，但是很快她就爱上了大卫，还把儿子马丁的智能玩具熊泰迪介绍给了大卫。大卫来到这个家庭没多久，莫妮卡就接到医院打来的电话，她被告知马丁的治疗取得了很大的进展，现在可以出院了。于是这个家庭里又多了一个熊孩子，莫妮卡的母爱很快就转移到马丁身上来。看着母亲为小马丁朗读枕边书的样子，大卫心里充满了羡慕。第二天吃饭的时候，马丁故意朝大卫弄起了恶作剧，不服气的大卫也学着马丁疯狂进食，最后却把自己给弄宕机了，不得不返厂修理。不久后，鬼小子马丁又叫做大卫去偷偷剪掉母亲的头发，他欺骗大卫说这样母亲就会爱上大卫。晚上大卫去剪头发的时候，母亲醒了过来，她和丈夫都被吓住了。丈夫建议把大卫送回公司去，莫妮卡此时却母爱泛滥，担心大卫会遭到销毁，所以不愿意送大卫回去。但是大卫却让马丁意外落水，险些丧命，这下莫妮卡终于决定将大卫送回到公司。走到半路的莫妮卡实在不忍心大卫被公司销毁掉，于是将大卫扔在了半路上，一个人开车离开了。为了能够重新回到母亲身边，大卫决定去寻找童话故事中的蓝仙女，他相信蓝仙女将会把他变成真人，这样就可以得到母亲的爱，和母亲生活在一起了。还没等找到蓝仙女，大卫却被机器屠宰场给捉了去，这是一个专门以销毁机器人为乐的地方，大卫也面临着被销毁的危险。好在大卫的乖萌也为他赢得了围观群众的同情，最后躲过了一劫。在屠宰场，大卫还结识了机器人朋友乔，他告诉大卫在燕都一定可以找到蓝仙女，于是两人一起来到了燕都。到达燕都后，大卫随同乔一起来到万事通博士这里询问蓝仙女的下落，博士告诉大卫哈比教授知道这个答案，蓝仙女就在世界尽头雄狮流泪的地方，这个世界尽头就是美国的曼哈顿，那里是机器人的禁地，但是任性的大卫却根本不听乔的劝阻，他抢下了人类的飞行器，和乔一起来到了曼哈顿。由于冰川融化，昔日的金融中心曼哈顿已经几乎被海水给完全淹没了。大卫循着万事通博士的指引来到了哈比博士的家，原来哈比博士就是大卫的创造者，蓝仙女是哈比故意编造出来指引大卫回家的童话故事。哈比创造了很多个大卫，但是只有被莫妮卡领养的这一个真正具有了爱的能力。看到回家的大卫，哈比十分开心，但是大卫却陷入到一片绝望之中，根本就没有什么蓝仙女，她始终是一个机器人，而不可能变成真人。绝望的大卫任由自己落到了海中，没想到却意外地发现了沉没在海底的蓝仙女雕像。他对着雕像诚心祈祷，希望蓝仙女可以让他变成真人，但是这个蓝仙女并不会回应他的祈祷。就这样，大卫和蓝仙女一起被冰封在海底深处。过了2000年之后，更先进的智能文明造访了被冰封的曼哈顿，他们在海底发现了大卫，并将大卫从冰冻中唤醒过来。他们利用一种类似心灵感应的方式获取了大卫之前的记忆，并化身成蓝仙女的样子和大卫展开了对话。他们告诉大卫，只要拥有莫妮卡的身体残骸，他们就能复活莫妮卡。这个时候，大卫以前偷偷剪下的那缕头发终于派上了用场，智能文明利用这缕头发复活了莫妮卡。不过由于未知的原因，复制人的寿命只有一天。最后大卫和莫妮卡一起度过了最快乐的一天，这一天莫妮卡完完全全只属于他一个人，大卫终于享受到了他梦寐以求的母爱。晚上大卫抓着莫妮卡的手沉入到美梦之中，在那里
蓝仙女的愿望终于获得了实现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快来点赞、关注、评论，让星星陪你一起拯救世界。